各位委员好，我是2025全球顶尖敏捷 CEO 大奖参选人杨东成，这是我的参选简报。在一开始，我想先谢谢我的推荐人，瑞阳资讯云端及巨资事业群群总胡瑞柔群总，这是我把我的简报请他 review 之后，他给我的一些内容，我觉得很适合拿来放在这个简报中当我的推荐人。他觉得我就是瑞阳资讯踏出敏捷第一步的先锋，持续演化推进到更多云端服务的产品团队。于 Scrum 中导入 AI， 正念与 Scrum 的结合，瑞阳资讯学院落实推广 Scrum。这是我的基本资料。我目前在瑞阳资讯担任的职务是资讯学院的院长。那我在瑞阳资讯已经有大概25、6年了。我自己自称自己是一个敏捷中毒的早期投入者。第一个先跟大家报告参选者对本专案的贡献。我在瑞阳的敏捷历程要从2008年开始，那时候我们开始我们公司的第一个使用 Scrum 这个敏捷框架来开发的云端服务，就是 Vital CRM。我在这个专案里面担任是 PO 跟 SM 的角色，然后到2017年的时候，这个 Vital CRM 我就转交给其他的同仁来带，那我自己又去带新的产品跟专案，包含 Insight 数据分析、TDC 物联客，那也同时把敏捷分享给其他的产品团队。在这个时期，我自己比较像是一个 HR coach 跟 consultant 的角色。那2025年的时候，我接下了新的职务是资讯学院的院长。那同时，我还是持续在辅导公司一些敏捷产品的研发，包含 NANS 的共同组织、Case Bridge 的个案管理。这是我们第一个在瑞阳的敏捷专案，是 Vital CRM。它从2008年10月开始，到目前已经有152个 iterations。这是我们最早用的一套敏捷的管理 Scrum 管理的一个软体叫 Explainer， 但我们现在已经用别套了，不过我就把它放在这边让大家参考。那整个运作上面，除了 Scrum 的一些相关要求之外，我们还加上了许多的技术实务，像 CI/CD、Code Review、Release 等等的内容。那这是我们的一些活动上面的照片。那除了说工程上面的这些运作跟导入之外呢，我们也非常重视就是来自客户的声音，来自市场的声音。那这些声音必须要能够跟技术人员互相融合，所以我们自己在整个 Scrum 的 Planning 跟 Demo 的会议当中呢，也把业务、行销、客服部门一起加入来参与，让大家有共同的方向目标，化冲突为合作。那接下来我来谈谈参选人对企业敏捷的贡献。前面有提到，我大概在2008、2017年的时候，比较是敏捷的教练跟 consultant 的角色。那2025年，我接下了新的资讯学院院长的角色，我比较把自己定位成是一个敏捷的传教士。那这是我自己，因为我在辅导很多的专案或者很多的其他的产品，他们在运作 Scrum 的时候可能会有一些问题。那我自己能够的话，我就会尽量回答。但是有时候就是问题比较多，我做了一个这个 Scrum 的 AI 的助教。那像我们有一些同事来问我问题，我可能在上面问到请这个 AI 助教回答之后，再把一些东西还给他们，那他们也可以直接来问这个 AI 助教，就不一定要透过我。那这是我们前面提到的，就是今年公司有举办高阶主管的 CSM 认证，包含技术与非技术事业处的处长、副处长，共24人。然后第二梯次呢，我们就是做比较低线经理人，包含产品、技术部门跟行政团队主管，共29人。那大家也都很顺利的取得了 CSM 的认证。那我自己的接下来的下一步，除了说持续的推广 Scrum 在这种技术部门的运用之外呢，我自己比较在思考的就是这个敏捷关于人生的管理的思维。那其实我自己是有在做一些正念的一些学习。那我自己觉得，就是人生如果把它当做一场马拉松来比赛的话，它会像我们在敏捷里面谈的，就是像瓦特波这样的直接的一种讲求效率而不是有效性的观点。那敏捷更讲究的是，我们可以在这个旅程中不断的调整，找到一个最佳的路径。那右边这个是我在网络上找到一个蛮能代表我自己想法的一个日本的广告，我有放那个 QR code 跟链接，大家评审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点进去。他是在谈人生不只是一场马拉松，而是有很多的选项。那我知道在台湾我有看到有一些人已经把正念引入了 A 角当中了。正念里面其实我觉得它有很多的内容跟他强调的这种能够专心专注，其实跟敏捷的价值观都非常的一致，包含承诺、专注、开放、尊重跟勇气等等。我觉得正念都可以
辅助整个 Scrum 的在运作的里面的每个团队的成员，大家可以互相的结合得更好。那我前面谈到，其实在正念里面，他也会强调说 doing to being， 其实跟那个敏捷很像。像正念里面，他有谈到的就是我们需要专注当下。那其实我们在人生当中很难专注当下，但是在 Scrum 当中，它就有设计了很多的，比如像我们有 Product Backlog， 就像很大的目标，但是我们会切一个小小的 Sprint， 那我们有 Daily 的 Meeting 等等的，就可以让我们更专注在目前的 Sprint 的目标上。那他也正念也会强调，就是说我们要接受跟无批判的观察，一样的在敏捷里面其实有一样的想法，就是在各个活动当中我们要去面对现实，不批判，找出差距，然后接着很快的进行调整。所以我自己个人觉得就是把正念放到敏捷上，可以对敏捷产生帮助。一样的，我把敏捷放到正念上，也许能够帮助更多的人。那我自己呢，其实有在外面上一些正念的课，像这个是我前一阵子在上那个5天的正念止语5日进修营的这个活动。然后另外右边就是我前一阵就是参加 CSM 的这个认证。那我自己觉得这个就是正念跟敏捷是很像，就是我们心存正念，敏捷工作，自在生活。好，那接下来我来谈一下这个成功案例对企业的贡献。瑞阳的敏捷历程，除了我刚刚自己谈到我直接带的或者是间接辅导的之外，其实在我们的云端的团队有一些并不是跟我有直接关系，但是他们也因为我们的成功已经全面的采用了 Scrum 的这个模式来开发。那包含公司非云端的一些其他的产品，也是陆续采用 Scrum 作为产品的开发方法。那2025年，我们希望能够把这个能够更扩大，不只在产品，不只在技术，而是更多非技术的主管也可以一起来纳入敏捷的领域。那我们自己更强调的就是，虽然我们公司有很多的这种国际标准的程序，但是应用到我们公司里面，我们希望把这些程序整合成一套，而不是因为要满足那各个标准而产生很多套，这样子同仁会没办法去选择。所以我们会把各个程序、各个标准里面的放在一起，同时把敏捷的精神涵盖到公司的内部相关程序上。那谈到对公司的注意，最明显的就是可以看一下对公司的营收，这是我们公司近5年的营收。那特别可以看的是，在这个营收里面，我们有一个部分叫做订阅式的营收。那可以看到这个订阅式的营收也是逐年成长，并且它占总营收的比例也是逐年在增加。那目前我们公司的云端客户的服务数其实已经超过4万个了，也是包含在这个订阅式的营收里面。这是公司得奖的肯定，因为我们公司就应用敏捷在产品开发上，所以这个产品就可以很贴切市场的需求，能够越做越好，不断的调整，所以它也获得了蛮多的奖项。那最后来谈一下我的敏捷6部曲，我希望不只改变流程，更要改变思维与文化。在2008年，我就成立了第一支的 Scrum 团队，这是我的启动期。接下来我们进入扩展期，我们把敏捷推动到多元的云端产品团队，甚至是其他非云端的产品团队都一起来应用。成长期就我们前面可以看到关于营收跟订阅式的这些成长，其实效果还蛮明显的。然后我们也引入了一些现在 AI 的新的工具，希望能够让这个敏捷在我们的运用上可以更省力，扩展的范围更大，让大家可以更深化。然后进入跨域期，就是我们让更多的这些一线的主管以及我们的高阶主管，不管是技术或非技术的，一起来学习这个 Scrum 的精神。我们希望能够让敏捷从技术部门走向全公司。然后最后就是我自己在想的，接下来我会在公司里面去推动一些正念的课，然后把敏捷的精神带到这个正念的里面，希望能够帮助更多的人。因为我自己觉得就是我们可以从敏捷的技术进到组织文化，再进到员工，可以有3重转化的效果，然后可以从 Doing Agile 变成 Being Agile。那最后我祝福大家都可以在敏捷的人生里面活得更精彩。这个是前一阵子的那个一个电影，它是说有很多的宇宙，我们在每个决定会决定我们的在不同的宇宙里面的身份。那其实我觉得这个很像的敏捷，因为我们的每个决定，我们的选项都会让我们的人生有不一样的发展。那这个发展呢，其实我觉得如果是透过正念跟敏捷的概念，我们可以做到，不管过去你是哪个宇宙，未来呢都会是一个最好的选项，包含现在都会是这个过去最好的选择所造成的目前的结果。好，这是我的参选简报，谢谢大家的聆听。